不是这咋吃呀，哥？这你别说了，啊，这个肚包没有填空是，吧？哥，我一会儿给你干。来展示。哈哈哈。哎呦，这还下崽了！哎呦我的妈！我的妈！我的天，哥，你这整的啥名堂？我头回见这样的一个多肉，这你不知道了吧？一顿吃一个，吃一个顶一天。这绝对顶一天的。来来，哎呦，我也直接上手吧。哦呦，太攒劲了这，蘸一下子。然后把这水拿出来。好吃哥。好吃你就多吃点。哎。哎呦我的妈！哥，下雨了，赶紧回去直播啊！行，下午来我直播间，不见不散。